爱情，迄款该伤害泪稀，留下孤单该最爱。不还爱跳故日该命运，走神爱离开，爱上有阴影爱袂转来。 流浪的心情，梦已来探路。世界安排，世界安排的你了强悍。流浪的错点，转来改写，那些马萨，让爱改命一辈子流浪。 虽然无条路无钱交复衰，不过天公伯对我还是真好嘅，一转来啊都有新的机会。哎，夏先生，这有一封你的信，谢谢。天无绝人之路啊！啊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 老板，结账了。哦，等一下。夏一雷，哦，你变好多哦。这里也变了好多啊。还好我喜欢的芒果干还在。哎，我是局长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哦，橘子啊！我想起来了。哎，小时候我常偷你家的芭乐，你每次都拿着扫把出来追我那个嘛。是啊。哎，我听婶婶说你在台北搞了一个乐团啊。哦，对啊，跟几个朋友玩完了。哇，你看起来真的变很多哎，看起来很 man 哦。有吗？还不就这样嘛。哎，你这次怎么会回来啊？哦，就刚好有假期嘛，回来看看我婶婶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有一包烟。橘子啊，不好意思，
我忘了带钱了。哎呦，300不用啊。那怎么好意思啊？没关系。你该不会等一下又拿扫把出来追我吧？哦，你讨厌呢。那谢了啊。哎，你不要多带一点。不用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有空再来啊。大志啊，你怎么又翘课啊？哪有啊？那我学校早就放学了。哎，大志，你的手机啦。你那么翘课。笨死，怎么会忘记？喂，这只手机是我的。你看错了吧？我没看错啊，这是我的手机。我刚买东西的时候忘了带走。阿磊，什么事啊？这小子拿了我的手机。哦，大志，我还以为那是你的，赶快还给人家啦。这本来就是我的啊！你们两个是有病哦！哎，你把手机还给我，我就当做什么事都没发生过。你手机不见关我屁事啊！哎，大志，你会不会是拿错啦？没错啦。哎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回老家，你呢？我在这里教书啊。哦，你们俩也认识？不认识啊。他拿了我的手机不还我。大志，这本来就是我的啊！不信你们可以打看看我的号码嘛。你这家伙什么便宜都占，连小孩子的手机你也要啊？哎，阿磊不会占人家便宜啦，我刚刚从小玩到大哎。有些人长大以后心性大变也说不定啊。哎，一码归一码吧。如果啊我是你讲的那种人的话，你在马来西亚，早就失身喽。哦，你！哎，你不要听他乱讲啦。大志，跟我回学校。哎，手机还我啊！好，里面也有乐团的照片，不相信的话你们可以看啊。哦，对，SIM 卡可以换，你的手机里面该不会有阿磊乐团的照片吧？大志，给大家看看。拿来啦，拿来！要你家大声！怎么样？这些珍藏不会是你的吧？哎，老师没有教过你要拾金不昧，千万不能当贼吗？你说谁是贼啊？我又没有偷你东西。哼，这还不叫偷啊？那还真是无法无天呢。哎，你爸妈怎么教你的？关我爸妈什么事啊？哇，偷东西还不承认啊？臭小子！加油！放手！你们不要打！还不承认偷我东西？闭嘴！走开！偷我东西！闭嘴！走开！大鼻屎！要人家大声！大志，大志，死小子，不要再让我碰到！阿磊，有空再来哦。来，好 man 哦！都没啊？阿磊，
我上次马来西亚冲跳转来哦，都看到一下本来新的啦。打电话啊，我去查头叫你啊。查头哦。哎。哎呦，你要带按多声音呢，有没有时间哦？我出嚟係阿雷哥。阿绿哥，哎，太搞好，太搞好。阿侄哦。哦，哎。你看伊掉落去，安樣安來，阿真要收動。一下冇條路嘅運動多，你看可能係本人遲笨咧。嚟睇下阿雷哥啊，哎，將呀東西搬入去啊。哦。嚟，洗米。洗米哦。阿 K 啊。謝謝。阿 K，好，按照。笑容。笑容哈。好，你還就。謝啊。謝謝。哎，什麼太搞？什麼太搞？哎，淑梅啊，你是在喊杯哦？一嗨哦，太細聲哦，你都帶到四十聲嘅。你看哦，你保姆費數哦，數都軟體了呢。冇數錢，係數羊誒。乜嘅啊？數羊？哎呦，我唔知見每年一陣來，來去買菜，好。來去。小美啊，到你未照顧我嗬，我來去買菜。淑梅啊，你今日8點了。剛開始哦，吃到生日哦，等一下。淑梅，我第二起身哦，無講生日咧哦，吃到真遺憾啦。不過你遐人無講咩慶祝啊？阿叔哦，過生以前根本無煙攤，還講哦，阿叔要過生按多年咧。淑梅啊，我知啦，我心肝真好，當好做善事。係啊，你啲素美捱嘅先嚟啊！你要做善事哦，唔要看能力啦，做唔得哦，妒忌裝作報上癮啊！看啊！你阿叔吼，留不你面相吼，都俾佢做到要忘掉了呢。你哋哈，還留佢變做孤兒煙哦。哎，一般的人哦，學一啥生意咧，都很艱苦咧。你啊，你請你回來，一百學到4啥。啥？啥？還有一啥忙下課，姑嫂條話你冇看到。淑梅啊，你色彩哦，很強很威哦。哦，都他媽嘅啦！你冇錢你好，我幫你縫啊。素美捱啊，看清到冇乜嘅啦。我看哦，佢同阿春兒生來冇乜像呢，今年正經係親戚啊。幾大按到東西來，我看係外老一哩強下底嘅啦。遐尾生係家嘅無卡麼？我當初就聽阿春兒講，了解我係今年嘅老婆，所以應該算係啊，佢同家切兩三應該。唉，我卡收容嘅人見來見到咧。淑梅，你等下好煮飯嘅半下鹹菜鳳肉啊，以前好食嘅。真嘅呢哦，上到我都妒忌咧呢。哎！做乜嘢啊？哪裡輸給電飯的？選擇哪裡？肯定還做乜啊？哪裡輸給電飯的？都留了皮啊！那又沒挑食哎，你怎麼沒挑食個皮啊？你看這，所以那過來啊！那過來啊！這最後啊，你怎麼講你啊？做東西都死了啊！什麼這回放下來啊！哎呦，佢哋去撩晒嘢做乜嘅啊？
昨日你看係睇住攞阿女個手機，就發起嚟啦。哦。你不该做到了，你怎么啊？我这话，我这话，我这话，做乜嘅？哎呀，哎，孩子啊，有事情吗？啊，有事哦。阿磊，你做乜嘅啊？啊？你下东西哦，老眼手机得快点啦，做哪样都算的啦。手機又唔係嘛嘅重要嘅東西，哈，太子家你家呢，冇人計較啦。有冇做得咯？這個也麻煩咯，聽說這個出師傅啦，冇好，數碼嘅哪麼人啊？嘿嘿嘿，你係太年嘅呢，係鬧4年嘅計較。哎，你係哪麼人？也係4年啊？反正哦，我係皮其實的啦。好啊，我都等你皮其實的本來啦。好啦，冇事情啦。你別。你別。識到嘅啊！原本呢哦，揾人阿雷個賬戶卡哦，佢咪夾開。蘇美啊，嚟天坑而設架咗結帳啊，跟老闆買啊嗬，都冇再啱響嘅嗬。當然咯，嚟做嘅裝菜哦，總頭哦，真有名嘅。我老友就講我，我蘇美啊，家哥嚟經營嗬，都拿到嗬裝菜比賽冠軍呢。哦，阿孫女那個冠軍哦。嚟做嘅裝菜啊，都用清好嘅材料誒。蘇美啊，我之前嗬，你拿到冠軍，唔係有一隻獎牌咧。哦，有了。蘇美啊，你有那個冠軍嘅獎牌，本人拿嚟做貼背啊？但係你睇咧，又冇時間去裝啊。大家嗬，而喺本嚟都聲言咧嗬，咩到一點點嘅生活品質哦，都冇咧啦。唔會啦，太子家都愛用啊。哆來咪，來食飯啦哦，乖乖哈，來，阿媽媽，媽媽，哎呦，乖哦，哦，爸爸。有得乜嘅事情啊？正經喺教樂台啊。咁冇唱啊？唔敢要出過唱片。佢當然咯，我哋嘅樂團哦係創作型嘅，是寫曲寫詞，同埋會自家做嘅呢。唔過，我當初冇到電視度看過人哋樂團呢。唉，嗰大哥吼，準備上電視啊！我哋嘅唱片合約吼，係攞幾廿間公司啲談。哎呀，你真複雜啊，講人也談唔死啦。麻悶啊！你是麻悶啊？今年想問啊，唔敢有看過周杰倫也係王力宏啊？我哋親無限呢，冇乜嘅時間見面啦。你咩啲啊？做藝人吼，
都无限的啊。哦。你有乜嘅问题啊？唔甘迄唔喜欢阿春伊手榴那条。其实咩唔系无喜欢啊，像迄粒剑物吼，俺安顺还就配在中途啦。主要吼，咱做到以前吼，就详细上过咧啦。粒剑物安泰，做得好好规划利用啦。古时候都是可能无方便老爷的输流了。哦。阿春姨，还是给马来西亚哦，然后就带转来有个肉骨茶包啊，还有个怡宝咖啡、虾酱，都系本身饮食的东西啊。你唔好意思诶，小朋友听错真欢喜诶。阿春姨啊，太子也好，很乖乖豆腐卡托数么？还唔系老头白穷用诶。太子伫学校有麻烦呢？无啦，佢老同学有细细严格，为你发下悔过书。不过我看哦，佢悔过书亲像阿克写的呢。阿克？哎呦，阿克很强哦，连悔过书都会写呢。哦，阿春姨。哎呀，晨晨。我弟哦，你小马嘅太子啊，以前有学好2摆，佢比心里喊他一些哦。今年啊，都应该爱高中毕业咧。我弟啦，我会特别关心佢嘅。唉，那个细年的哦，上副天书啊，过到平平安安、欢欢喜喜。弟弟啊，从9年强用上副天数，我都真欢喜的啊。阿春姨，我了解，老记得哦，又没亲戚，很安样的照顾记得，真经真无简单嘞。你个金子你有冇看到啊？哦。个无适合我戴啊，故说 fit 咧。佢爱走都本佢走咩？叫佢无爱记啊，是你张未来的。啊？阿春姨。童晨晨。嗨，时间很短哦，没想到俺家都见面了呢。来看哦，俺老二亲有缘分哦。春姨啊，那篇神法一一辛苦，用办公也很难的人，应该自家想办法去寻条路啊，唔好过来增加春姨嘅负担咧。较拜托着诶，你讲了嘛计法，佮根本吼都喺俺说明哦，无想清楚啦。使用按照生意来做嘛嘅，真紧真麻烦的。啊，你看，老俺书记哦，得快铁啦，好眼厉害拿去修理呢。不过俺坚持啦，听说个太子吼，偏爱个新的啦。我要让你讲清楚2件事情哦。好啊，你讲啊。第一啊，每阿春姨冇想清楚，佢就係新冠被骗人好，還有太子因為咁嘅國家本騙人，佢把試圖過身咧，將會造成太子行為偏差。假使冇拄到春姨哦，佢根本無法度重新轉移學校讀書呢。這下為嘅聲音哦，對於佢不幸嘅故事，唔過就因為咁樣嘅，
佢俩着啊，怎会向下丈夫安慰、丈夫鼓励？好了，你讲的第一件事情吼，来请同意，没请同情。不过，你应当会杀必叫的责任呢，无没搞负重些事情啊。你应该了解一下佢俩着的情形，按呢就唔会按人摸咧。我唔系冷漠，我系理性。实在讲我听一件事情啊。好，太子呢老娘嘅书记得快提，我看终究啊，那你看买机票钱上度好咧。佢用咪做定咯？日系日，二系二咧，呢两件事情哦，全都冇相干嘅呢。都系伢嘅事情，因为冇相关咯。機票係捱老娘嘅事情，書記係捱老家嘅事情，捱老爺用嘅地係二老記咧。你做嘛嘅？繞口令啊！同岑岑，唔講有乜印象啦？太子吼答應平愛書記，唔講佢乜嘅時間平愛，總共吼佢講咧都聽錯嘅平愛啦。阿倫先生，請過來一下。唔做嘛嘅一定會按用嘅為難嘅聲音嘅喏。唔錯咧，唔錯咧，我唔係為難聲音咧，你好，係男人咧，老男人嘅神咯。你來。小勇啊，唉，係天哦，冇夠睇呀誒，啊。阿春姨，我想要問你一件事情。好啊，乜嘅事情？阿瑞哥，敢會愛來着離開亞威啊？乜人讓你講嘅啊？我知道阿瑞哥當初冇乜嘅喜歡來着。唉，你想太多嘅啦，冇乜嘅事情啦，冇嘅事情啦。嗯。素梅。每次都吼，你个愛用下去哦，唔沒辦法啦。但係了了就聲音咧，送就好咧啦。記得有冇為所好戲嘅？不過，你們門內咧照顧家頭啊，家頭係人咧，又唔係狗嘅、貓嘅，家頭有好食有好吃，也唔都做得嚟啊。素梅啊，你知冇？家頭啊，有教育嘅問題，有情緒嘅問題，還有人格發展嘅問題。問題按多呢，啱啲。阿瑞，你講嘅哦，真有道理。我知你想乜嘅，故所我有寫信請你轉來參詳啊。
春姨可能无法度过修炼的能力。系哦。副卡真经无钱咧，搞乐团嘅人敢会有钱啊？也靠没难啦。你有啲咧？佢嘅阿女系讲有钱，听说会死下来啊！再个讲，佢做嘅辛苦总系体坛货诶。也看哦，佢嘛无法度听书啊，春意啊。大概是，可能要爱自家想办法咧。佢冇相干啦，到底咩咯？拢相同啊，反正又没体白诶。原来春雨凉以前还带过其他蔬菜哈。你讲太多了哦。带强下时的日本人，做嘛该学安心笔的。本来阿春伊副卡黑人人哦，本来其他副卡都冇正常的啊，你副卡真正常咩？等下，头慢细细。心意啊，无阿妹，家爸有错管嘞。姑嫂啊，佢较早第事情，也真晓得。迄讲哆瑞咪呢，家妈哦，哼，忙病呀就老佢讲下来。即家哦，还迄细人诶，根本无法度哦照顾细人诶。素梅，我弟吼，搭只细人吼，拄着一团心酸的故事啊。我老家都送这吼，你一定亲唔判定。素梅，我免唔限人去听书啦。讲真个呢，我乐团吼，无像人讲的安风光啦。你们张次马来西亚创转来？系啊，不过吼，成绩无算真好啦。啊？姑嫂吼，紧紧的记紧，老一年乐团解散的啦。解散了哦。总共吼，你天地雷吼，厉害昏天暗地，没有打出一个响雷了。已经暗用啊，莫想太多，反正。死都死东，莫咪将来做樊树桐啊！根本吼，我安生老太太。根本吼，我大嫂。阿瑞哥游戏买甜甜圈，姑嫂、莎莎打上哪一张？哦，来，太子。哦。天数。好。去图书馆，去图书馆，快去图书馆来。对，好。好，出来哦。再见了哈。再见。好。图书，再见。再见了。再见啊。再见了哈。肚皮哦。哆瑞咪，要吃饭了哈，吃饭才会长大大哦，长高高，好不好？放假去了。阿 K， 我想要问你一件事情。哇，你今年竟然主动开嘴讲我诶？我想要问你，迄讲离开阿春的副卡，
唔會去那邊啊？唔對，哦，可能去參加韓國 PSP 比賽吧。哦，佢唔知道某個地方係挺安全。安全門、安全島、安全帽啊。唔知講乜嘅啊？好，應該問題什麼意思？大家好啦，我滿足你啦。The fire broke out so suddenly. That many people weren't able to get out in time. 所以呢，这边就是过去式片语，来在本上写上 PPT， 这个要记下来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边，来开讲。哦，小龙，快点啦！我 PSP 快过关了，我要赶回家。那你先走吧。是你说的哦，那我不等你了。小荣，你今天上课好像不太专心哦，你在想什么啊？如果听不懂的话，可以举手问啊。如果不想举手的话，那现在问老师也可以啊。老师，你觉得什么地方是最安全的？跟老上课的内容有乜嘅關係啊？細人嘅想法係真根本你想唔到。老師覺得只要是正當的場所，自己又知道多多注意安全，那就是安全的地方。哦，謝謝老師。下次上課要專心一點哦。如果還有什麼不懂的地方，可以再來問老師。趕快回家吧，再見。老師再見。可不可以帮我们带高一点啊？不可能的啦！嘿啊，毕竟的利息比较低呢。怎么可能？你们看看，这20几年的房子都那么旧了。可是还很新啊！这里的这个 view 啊，很好哎。你看看，啊，这已经够高了。这个20几年的房子都那么老旧，怎么可能？这真的已经够。喂，丁丁，我是陈心怡。你们那边的 KTV 有没有缺工读生啊？我5点以后都可以哎。哦，是哦，那你帮我问问看哦。吃饭喽！这里来来。来，哎呀，阿娘哦，哎。好呀，没，吃饭呢。哎，吃饭呢啊！哎，有没有看到小勇哎？哦，伊啱啱懂了呀。你站来啊？伊本人进站黑米门执勤嘞。哎呦，好耶，去吃饭。哎，人下本来啊，有啥很奇怪哦。没啦。喂。喂，阿陈怡。晨晨嘛，小勇敢迄伫迄年的鸦片啊？无啊，伊下课的时间就转无咧。哈？无上，伊都要下忙豆腐卡哦。哦，好啦，阿春怡，今日去学校请团来。好，再见啦。
阿杰啊，你做嘛家哦，莫一定笑容，向我转问，啊？哎呦，去馒头像几个强咯，我献几下家掉，佢就献来先行啊。韩国啊，今暝佢有本线上献面门事情，想用啲机会本人问祈求啊。小荣敢要去长城先生隔壁啊？陈陈讲，伊早离开咧，伊做两期了，该出去请款了。哦。郎姐姐，哎，什么？你用的开新闻的电脑啊？小勇从菜就行去部落格写日记，我想要看下是得发现嘛该无？你要用条款加运势哦，无嘛个好啦。无法度关到的啦。我看到上来都无卡度给阿瑞哥维达尼，说嘛给无卡度，我有亚种泡利分子，刚讲也就会我个命，到底那位正经是安全的地方。有嘛人做得人来讲，我问过全部给你。啥物人做得非当爱？到底世界上敢有正经安全的地方啊？咕咕咕，是个千米台的英雄，Super Chicken 来嘞！我就要宝贝。请勇敢的给少年，一天完成人家的任务，Super Chicken。伢个阿爸没呢？哎，伢都唔是蛇啦，俺的素梅哦，陈陈先生、太子还有心意，全部去请小用了啊，唔会有问题啦，哦。看电视啊，看电视。哎，好啦好啦好啦。我都天数硬了哦，你请小荣姐姐啦。你对人伊欢喜。做唔得，因为伫了尾吼，咱去做盘啊，很容易会撞破。等下吼有乜个事情，还得要打电话转来，对吗？晨晨，用为请安救都冇请到小勇哦，小勇都带回去奶。冇紧张啦，哎你哦，过来条线请款啦。好。好。小勇，小勇啊！小勇，阿瑞，迄小勇的员工哎。哎呦，你安心啦，假使了条狗吼，咱小用尸体，根本要伫那边去拣员工的啊。今日哪转来？啊？唔干迄嘛？唔免讲啊，唔敢，来都拿本看。小黑。是啦。我送来啦。小黑，乖哈，哎，员工的不干，啊，员工的不干。本意啦，好，嗰一条条，前看哪里啊？小勇，小勇。小勇，
上来无啊？无呢，跳下阿春遇到县长，记得未打过天发出来，大家都还蛮清楚。来看吼，佢迄离家出这位哦。佢知道副卡无安全，安尼那边真安全哦。哦，小龙冇讲爱，嘛个地方最安全。俺二老佢讲，那边个安全啊？安全门，安全岛啊！讲乜嘅东西啊？你为啲机会，你家自找咯。好嘞啦！小勇该部落格昵称on做係住在教堂屋顶的天使，所以佢可能會去教堂誒。小勇，小勇，小勇，你喊唔聽通咧啊？我處處就請過咧，小勇都帶不起來。哎呀，小勇吼，因為好養人嘅聲音咧，唔會俾人綁架啦。我根本上課時節就發現佢怪怪嘅，所以我就應該留佢了解下。唉，千金難買做大事，佢無想去講吼，安尼哦，要無奈何啊。假使哦，佢調工去空電，安尼當然真難尋到佢啊。小勇都帶不起來。哎，佢敢要做應付卡，佢自家副卡。冇可能，佢爸哦要打人，大概19個，佢就牽頭腳尖要打佢兩姊妹。後來哦，佢媽媽實在拄唔掉，怎會留佢離婚呢？本來帶定小勇要強下離開，那一時哦，佢爸差係失定腳出來，嚇到小勇留佢媽媽。佢媽媽就因為安陽發生車禍，帶院請救，欠錢多的醫藥費，故說怎會一直留到台北做事？你最近很像8點多嘅連續劇呢。小勇問佢爸爸帶轉去過後，我哋很較難過，有一船冇一船呢，超到像伊索比亞嘅難民強用。眼神和眉眼落到108，基本阿春伊頭嘅公園發現嘅時節，從細秒嘅強用，真容易學到。唉，我叔妹吼，有冇會去做沙飛局長呢？下肉類都要喊很有心情講風涼話。好啦，冇駁嘴啦。哎，我問你哦。你細時節離家出走，要去到哪邊啊？我離家出走，青島行到風嘅後。哦，你真係還無好呢。你講啊，跟你咧？啊，有一擺考試冇及嘅，本來把我打到尾死，我見到啊都離家出走啦。迄同學副卡吼，我要驚減少，結果我去教堂啊睡暗晡呢。教堂？我知道教堂哦，係一隻真有安全感嘅場所啊。錯啦，到教堂，小勇根本唔免問講啊，那係真安全嘅地方。按你來講教堂嘛？唔條蝦唔係講教堂。我細時節喺安度知道啊。就算教堂嘛，以前個。好啊，你哋實實落去。想闭上眼睛，微风在轻声细语，唤醒心中那些沉睡记忆。花瓣铺满了一地，就像往事的脚印。
还让我拥有蓝色的勇气。不用怕晒散了一天的雨，晒散了一天的雨，不管还会有多少风雨。是你陪我欢笑和哭泣，一起守护着许下的约定。不用怕晒散了一天的雨，晒散了一天的雨，不要害怕暂时的分离。书把松开的记忆，有一天我们会在花树下相遇。